晚安。歌手陈琳非常荣幸，今天能够有机会站在这里为大家献歌，希望大家喜欢陈琳为大家带来的2首歌曲。我非常崇拜邓丽君小姐哈，我也喜欢学唱她的歌。今天呢带来一首《小城故事》，再一首《何日君再来》。同时呢，借此机会也祝愿在座的每位乡亲身体健康、开心快乐。何日君再来送给大家。各位我们的委员上台和演员合影留念。哎呀，各位乡亲啊，这个再见真唔敢讲出啊，不过时间行真紧，真欢喜，甲乡亲斗阵啊，一直更加交流啊，感谢恁的支持，感谢恁好。请各位乡亲食饱了啊，赢啊，大家跟朋友、跟阿婆啊来欣赏真好看歌艺表演。明仔7点，连接舞台，你们歌艺社团，我就大家倒来，真好看的歌艺，各位乡亲食饱了啊，赢啊，到底。下元北极殿，玄天上帝庙。玄天上帝是明朝守护神，是水神。清康熙皇帝说台湾之前，玄天上帝。